当年6月初5是工艺节，台湾工艺研究发展中心有规划2025台湾工艺季一系列的活动，希望未来会当结合着科技甲文化，唔那保留这工艺，卖当中心来连接产业甲国际交流。 出嫁的时候，由母亲方的舅舅做了这样一个经典的一个算作台语叫做母古镜。一个保留台湾传统康笋的木工，用加硫做的母古镜，看到古典佮实用。这是台南家具产业博物馆的工艺品。博物馆长期推广传承木工技术，希望甲台湾木工继续伫咧国地探滚。我们的创办人跟来自宫东的校友黄俊杰老师就说，没有关系，一个人我们也是收。 这事情总是要有开始，要耕耘，所以已经到目前20年，我们有大概上千位的学员。这是台湾工艺季的开幕记者会，展区现场也有来自台湾各地区运用民间的生活工艺所做的物件，亲像咸草地啊、灰啊，也佮有甲用过用来掠虾啊、当啊高技术，当用来做灯搭，看起来嘛不真水。希望推广生活工艺是会使符合即卖绿公益，还是？ 环保永续，这就是阮社区嘛是要展现的所在。透过这样的特色，嘛会使互因产生信心。当年6月初5是工艺节，文化部所属的台湾工艺研究发展中心，自6月开始3个月来，要结合全台湾33个单位，开办30本的展区。中心希望透过展览、行达一个国际交流，互民众了解工艺技术的重要性，嘛互世界看到台湾的文化软实力。 未来我们的第3阶段应该要让这个台湾的工艺季呢，是进到我们的民间的部分，就是部长现在目前在推的这个百大文化基地的概念。我们今年呢，先用工艺来慢活，我们未来可以用工艺来慢活。 台湾工艺研究发展中心希望透过当年的台湾工艺季，和工艺会当结合科技、环境一个文化地理来变做有创造力的动能，和工艺唔能保留文化，也通重新进入生活，连接产业，也有国际交流。记者卢尚如、郑俊尧台北报道。